在中俄边境公路行驶了几百公里，我们终于到达了中国最北的村庄漠河市北红村。这个村子生活着很多俄罗斯族后裔。说到中国最北的村庄，可能很多人都认为这个名号属于漠河的北极村。其实北红村比北极村更靠北一些，只是因为北极村离漠河更近，也更为有名，所以也很少有人知道北红村。北红村地处中国和俄罗斯边境的黑龙江江边，这个村子不大，只居住了400人。村子很古朴，我们来的时候走在村子的主干道上，见不到一个游客，也几乎没有见到村民。现在的村子已经进行了一些商业开发，可以看到很多的民宿，但是整体的商业氛围跟成熟景区比还是差了很远。整个村子没有一家餐厅，如果你要吃饭的话，一定要跟民宿的老板们预定，他们会给你准备餐食。雪季的北红村天气很冷，最冷时这里的气温有零下50度，所以这儿的牲畜也都有着自己的木屋居住。村民们的房子也做了多层的保暖，才能抵御得了这中国冬天最冷的气温。有很多村民的车库都在地下修建，在冬季时车库里开着暖风，保证车辆可以正常运行。如果车辆停在户外的话，那基本很难打着火。另一个有意思的事情就是这里的俄罗斯族。以前的时候，黑龙江两岸的中俄人民会有通婚，所以北红村也留下了不少俄罗斯族的后裔。我们就见到了一位中俄混血的东北大姐，她经营着一家俄罗斯列巴屋，热情地招呼我们进门，也给我们讲了很多当地的历史。如果你喜欢古朴的村落，一定不要错过这个中国最北的村庄北红村。下面就跟着狒狒和文涛开始今天的旅程吧。我们今天来到了中国最北的村庄北红村。我们俩刚刚吃完早饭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昨天晚上住的那个环境哈。这边就是我们昨晚住的酒店，这个墙上画的这种金黄色的稻田，那边画的是这个是白桦林，就这两边都是同一个老板的，包括前面还有一个青年旅社，都是一个老板。这老板的老家是山东菏泽的，但他30年前就嫁到这儿了。我们俩现在往江边走走吧，去看看。哇，好冷啊！特别的冷，忽然开始刮小冰雹了。其实今天的温度挺高的，漠河这边现在已经升温了，现在是今天我刚看是零下16度，但是呢，这个江边风刮过来还是有点冷啊。哎，这有一个俄罗斯大婶儿，看，为什么是？我发现那边那个大妈大婶都是比较胖的一个身材呀，是吧？端着这个汉堡，因为比较冷嘛，要保证自己的热量，所以说吃的比较胖。你看这边，你看这边这个铜的这个雕塑啊，这就非常像我们在电视剧里面看的那个西伯利亚的人的装束哈。其实呢，这个北红村哈，40%的都是俄罗斯族，以及就是曾经从俄罗斯那边过来的，就他们的长相跟我们不太一样的。不过呢，我们在村子没看到几个人，我们等会儿去村子内部转转，看能不能找到当地人聊聊天儿。我跟狒狒沿着这个村子旁边这条步行道，这条走道嘛，还有车从这儿过。然后旁边呢就是黑龙江，黑龙江上有那个铁丝网拦着，然后能看到很多游人啊都走到那个位置了，但是我们不知道怎么下去。应该就是从这个楼梯走过去，再从那坡上怎么滑下去。对，那个坡特别陡，我们俩要下的话得坐在那用屁股滑下去了。挺好的，对面就有俄罗斯，感觉好近，但是对面也没有什么村庄啥的哈，就感觉是森林哈。对，其实这么近的位置，像我们在黑河，手机就能收到对面的信号了。对。但是今天我们到这儿住了1晚上了，也没有收到。我觉得可能是那边没有人，没有那个村镇这些，所以呢，他就没有建基站。你看我们现在看对面连那个信号塔还有电线杆都看不到，说明那边是没有人就在沿江这居住的。对，
感觉这个俄罗斯就是几百米，300-400米的样子，对，太近了。因为我们现在站的这个位置算是黑龙江的上游，它不像是下边，像那个福源那边已经非常宽了，对，它上游还是相对窄一点，但是也很宽啊，是吧？这得有个几百米了啊。是的。哇，太冷了，这江边。江边这个风啊，吹的，感觉温度要再降个10几20度。150，2个人可以坐这个车。我给他发来看看一会儿。我让他们坐去哪玩，大哥？这个没有北红川的所有地方景点都让转转。好。其实我们两个昨天住的地方还是很舒服的，但老板说呢，现在已经包不住本了，因为游客太少了。给大家看一下原因是什么哈？这边呢就是老板家自备的一个取暖的设备，屋子里全部都通了暖气，但是呢村里没有集中供热，就需要自己买这些炭去烧，然后这个管道呢会从地下用热水把这个温暖送到每一个房间。老板家比较小嘛，体量小，只有10间房。那10间房的话呢，每天如果每一间卖不到150，就全订出去吧，还要卖150以上才能盈利。所以现在每天只有1-2间客房订出去，没有游客的情况下是比较亏本的，所以呢就没办法，准备停止营业了。我们俩现在在北红村里面转一转，这个村好像不大，我们昨天开车进来，从村头到村尾一共就1公里长。我们俩现在走在这个没有人的村庄中啊，感觉超级安静。其实呢，我更喜欢这里，游客很少，到处都是很质朴的气息，不像那种雪乡呀、北极村就开发点过度了。不过呢，这个酒店老板可不开心啊，没有游客了。这边怎么都是这木房子呢？是的，好多木房子，还有很多感觉是年代很久远的哈。这木房子应该是放那个马的吧？人住里面透风呢。有可能啊，有可能是储物的。对，它旁边有这种，像是那个土坯做的。对，这个看着是人住的。哦，应该是，你看它木房子上面也没有烟囱，没有取暖的。那边是人住，这边应该是储物的，应该。咱们一会儿看能不能找到当地人问问。就我就挺好奇的，这个冬天这边最冷零下50度啊，这个木房子怎么生存的？村里还有垃圾车，哎，后面还有俩人，前面坐了3个人，后面那个垃圾斗那还爬了2个人，每个人都是全副武装，手套、口罩、帽子、耳套什么全都戴得齐齐的。这个村其实不大啊，就2-3条主干道哈。永和路、望江路、北园路，这边已经到头了，你看。对。垃圾车停那个位置到头了，再往出走，那个就是我们昨天进来那条主干道了。对。我们到那儿去，村委会也在那儿。是，去村口看一看。行。好像有个石碑可以打卡。我感觉整个村就我们俩游客了。对。昨天我们住的那儿还有2-3个，他们早上吃早饭那会儿就走了，我们俩吃饭的时候他们都走了。感觉来漠河旅游的人都是挺匆匆忙忙的，因为实在太冷了，很多南方朋友来这边不适应。冷是一方面，再一个吧，北红村这边没有什么商业开发，好多人来了，没有什么玩的项目，他就待一待，看一看，打个卡就走了。其实我觉得哈，我们俩在这种村子挺能待得住的。如果说那个老板家还营业的话，我们俩可以在这住上个3-5天都行，安安静静的。你看，就大家现在能听到我麦克风的声音不？只能偶尔听到犬吠，什么声音都没有。马拉帕利，这大哥是不是去种地去了？我看他车上还带了个发电机。对，感觉是最原始的那种东北的马拉帕利哈。对，以前电视上、电影上总能看到。太神奇了！我以前小时候看电视，自己看的也不仔细，我老觉得马后面是拉着有个2个轮子一个车厢。现在看到下面就是一个木板在这个雪上面走，所以呢，这个大哥这个交通工具很快就用不了了。大家看现在漠河这个北红村边上，只有中间只有2边是有雪的，中间已经雪被清完了，所以大哥那个爬犁呢，只能走边上那一点点。但他那个不是给游客做的，游客做的一般他车厢会铺那种东北那种大花棉被，然后让游客坐上面玩。大哥这个上面拉的是工具、发电机，还有几个像
那种就是农业用那种工具，不知道是干嘛去了。就说明呢，这个东西不是说是游客来了才是游客体验的一个娱乐的一个项目，它本来就是人家这边北红村啊世世代代使用的交通工具。对。我们现在往村子的后面走一走，那条主街道上呢，主要就是超市和客栈了。去村子里面深处去瞧一瞧。刚进来这儿呢，我们就看到了有个特别高的一个信号塔。北红村这里啊，因为位置特别偏远，这的纬度是北纬53度33分，无限的接近乌苏里浅滩了，非常的北，所以这边通电通网的时间都比较的晚。像在去年之前呢，北红村这里只有中国电信和移动是有信号的。那去年呢，据说联通也实现了网络覆盖。不过呢，文涛的手机是联通。昨天晚上在我们住那个客栈，他手机是无服务，只有我的2个移动和电信是4G，但是那个信号还是有点弱。电信是达到了4格，移动只有1格，就这边目前的一个现状。对，然后这个村子也不是很大，我们刚差不多转了一下，只有个100来户。据说呢，登记的那个户籍人口有400多人，但是现在大部分人都不在家里，整个村就感觉有个几十个人，不到100人这样子了啊，很安静。前面有个大哥，哎，正说着没人呢，来了一个人。来了个人，你好，你是本地人吗？是啊。我们想跟你聊聊，行吗？啥事啊？就是这村子为啥没见到几个人呢？这天冷，一般都没人出来。我还以为都去别地儿生活了呢。没有，都住这人呢。他有天冷，一般谁出来干啥？这么老冷。那咱村有多少人啊？大概？现在还能有300多人。300多人啊？哦。能吃饭吗？在这儿？吃饭。餐厅啊？吃饭找那个个人家旅店，他们就能。我感觉这儿没有人开餐厅了，已经。对。没有，他都是家庭宾馆，完带着那啥的。这儿有那个俄罗斯族的这个房子可以参观吗？他们说有好多俄罗斯族在这儿住嘛。俄罗斯族的，他家就属于是。哦，他家。有人不？他家哈。对，完有，还有那边有一个就是列巴屋。列巴屋。他那个也是。对。俄罗斯后裔。大哥，主要景点就是等于在这条主干道上是吧？那个村子没啥景点。那个村子哪有啥景点？就上那个哨所，这哦，不是。那个木屋是干啥的呀？没人住是吧？这木屋原先生产队那时候盖的是个马号，现在没人住了。哦，放马的哈，这个。里头在这个是个铁匠屋。那咱自己住这房子是那个水泥和砖的是吧？有木头的，有砖的。它这个是砖的，像那样老房子都是木头的。哦。那木头的只能夏天住吧？冬天能住啊。那透风的咋办啊？那能透风，它都做了保温的呢。那屋里不冷啊？不冷，它屋里头烧火，它能冷吗？它屋里头始终都烧那个炭还是柴火呀？烧煤。烧煤哦。哇，我们刚来，我说这个木房子到处透风呢，里面肯定只能养马了。像这房子都是木头房子。对。这样房子都是木头房子，像它这个是后盖的是砖房。哦。都是这种木头房子。那木头房子里面是弄的什么保温的呀？就是泥，完外面要是那个啥的话，就贴一层那个砧板。哦，那不透风啊？这个是啥东西？这是你们那个放车的暖库是吧？对，那就是地下车库。哦，对，我在网上看到说冷的话车要放里面，要不然打不着火哈。对，地下车库这是。那多少度打不着火这个？你打多少度？40多度你就打火就费劲了吧？零下40度。哦。你们知道最冷的有多少度？最冷今年就零下53度吗？哦，零下53。就过年跟前那几天都零下50多度。哦，这个是个车库啊！天哪，你们这儿好厉害，车库建地下了。那这里面不需要什么保暖，它只要修在地下，它就是热的哈。它里头转圈都夹着砧板。我们往村子里面走了走，这么多牛，能发现好多的牛在里边晃悠。那个牛跑那么快干嘛？我那2个牛追逐竞赛呢。这是危险驾驶罪呀。好吧。跑老快了，你看。他们都干嘛？去那边有啥东西是不？吃草去了。我也想去，这个牛也从这儿跑过去了。也想去吃草？不，我想去看看那有啥，是不是有老虎来了？他们去打老虎了。我们在北红村转了转，大概20多分钟半小时了，碰到一个大哥跟我们聊天，然后整个村庄都特别的安静，就几头牛在那儿晃。然后我们眼前这个就是当地的一些农业机械，
因为到冬天的时候啊，这边的农业是不生产的嘛，所以这边机械都放在这边。我们过来的好多那种农场，他们的机械也是这样子，就放在路边。可是拖拉机都堆上雪了，还有这个车拉这个车也堆得厚厚的雪。那边也是各种农业机械都堆那儿了，都在等待开春哈。对，万物复苏，连机械都复苏了。你看咱们那边小时候说的那个谚语哈，1929不出手，3949边上走，然后到了79就河开，89雁来。但是呢，已经到了这个季节了，漠河这边的冰还冻得厚厚的，种地呢看上去得到5、6月吧，可能到6月才能慢慢的开始，因为它这个5月份黑龙江这个江还是冻着的，地表呢也是硬硬的，冻的没有办法种地。所以这边这个农业生产的黄金时间每年就那么5个月4、5个月，从6月份到10月份这样子哈。应该是一般在5、6月份播种，然后9月、10月份收获，这一年就结束了，其他的漫长的冬季就在家里闲着了。什么叫田园风光、田园生活？这才是正儿八经的田园。我经常在网上看那种非常精致的田园，干干净净的，很整洁的，那根本就不是。只有这样子啊，非常原始。大家看我们脚下一不留神儿，就是一大坨燃料，冻得硬硬的。然后呢，这个里面牛在吃着那个干草，前面在吃，后面就在继续创造着燃料。这就是正儿八经的田园。前面这一大片好像是北红村的田地了，就在这一溜，一大片。哦，那边还有很大一块那个耕种的，叫什么口粮地吧，算是。对，都在这块了。我们现在已经走到了北红村的这个靠南侧的尽头了，北侧就是黑龙江嘛，那边也是头。那这边的头呢，就是这个位置哈。村庄在这一侧，从这儿开始全都是开阔的这种田野，但现在整片的黑土地都被这个白雪覆盖着。从这儿正好给大家看一下北红村的全貌。昨天呢，我们就是从那个方向过来的，那个黄房子那儿，从那儿开始进村的。然后这个路呢稍微有一个弯曲，其实就是那个主路的两侧有房子，大概有个100户，3、400人这样子分布过去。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方向，那个信号塔的后面就是我们住的酒店，就在那儿。再往前继续走啊，就到了村子的那个是东端了。东端那个位置有一个地方飘扬着5星红旗，那是一个我们的边防哨所，基本上就结束了。北红村就这么大，我们中国的最北村。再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太阳哈，因为北红村的纬度非常的高，那这边的太阳呢，不像我们南方朋友经常能看到的是直射头顶的。那这边的太阳其实已经到了现在这个季节了，它还是以一个非常小的夹角在地面的这个斜上方。太阳早上呢，其实是在那个位置升起的，升起之后呢，它是这样的一个，就是离地非常近的一个角度到日落那个位置。现在其实很快到了正中午了，到中午的时候呢，太阳也是在一个，就是给大家指一下，这是正南方哈，太阳现在在我们的东南方，正南方就是这里。那太阳是离地非常近的一个斜夹角这个位置，想象一下那个角度离地面可能也就是20、30度的一个角。这边啊，在冬至的时候，应该太阳的夹角要更小的，就每天感觉白天没怎么过就结束了。冬至那会儿，我们在西安看漠河的日出日落时间，这边的日出大概是8点左右，因为它靠东嘛，所以早一些。但是日落呢，到下午的3点多，就一天呢，白天只有大概7个小时就结束了。小金毛，走，走，跟着我。没吃的跟你干啥？这是有人养的吧？这个狗，干干净净的。都有人养，没人养就冻着了。哦，太冷了这边。这应该是这大哥家的狗吧？我们来到中国最北的村庄北红村，它又被称为中俄民俗村。村里有很多中俄混血的村民，我们就碰到了一位说着东北话的中俄混血大姐。她经营了一家面包屋，虽然看起来有些像俄罗斯人，但是纯正的东北话让人格外亲切。我们在这边看到一个列瓦屋，
卓亚列巴屋，据说是这边的俄罗斯后裔开的，咱们去看一下，很有名的一个列巴屋呢。不知道开着不？嗯，门口就几个套娃。有人吗？你哦，好，你好，可以进去看看吗？我这没有啥，你看看吃的没有啊？列巴没有啦？这屋有。这屋有啊？对哦，列巴是你做的吗？对呀、嗯，你是俄罗斯族啊？嗯，对，我们能拍一下吗？我想跟您合个影儿。您今年多大了呀？ 50多了。哦，我还想着看着不像挺叫姐呢，年轻的看着不像呢。哇，好香呀！哇，就拿着大烤炉做啊，对，大烤箱。刚才刚打完包装，怕一会儿阳光来，哎呦，到时候一哇，这么多啊！那个什么了，这是昨天下晚刚做。啊，大姐，你们在这生活多少年了？我就在这土生土长的，哦，你们就是再往前面几代是俄罗斯人是吧我？家我奶奶是俄罗斯人。奶奶是，对嗯，您看着就有那边血统哈。对啊，比我们汉族人长我在那边得待过几年轮廓好。对，我在那边待过一段时间，在那个吗在亚尔库斯克，亚尔库啊，那你会说几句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，是不是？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 不会说，你们会说？不会。他那你好就 здравствуйте，可复杂了。那我就是说生搬硬套的，没你那么流利了。我不会，我就会几句。大姐哪个这是大做的礼拜呀？面包，这种是无糖的，啊，这种就是无糖的了。然后这个都是甜的。就一个人在这住吗？对我家有老头儿，然后哦，我家孩子结婚了，自己单分过。现在我们家就我们两口儿。那长辈在上一辈都不在了吗？我有母亲，哦我爸不在了，我爷爷奶奶我都没见过。哦，奶奶是俄罗斯人，对爷爷是汉他是族的吗中国人，是汉族吗？中国人对。哦，那姐，他那边怎么过来的？当时那个俄罗斯族的，那个咱也不知道啊，也没听家里老人说，那都是几辈子的事儿了。我们刚才去那个河那边看，那边没有村庄啊。这对面没有。对啊，像我家老人，就是我爸他们出生地儿都是在洛谷河，你们知道不？我们没听过去的。洛谷河是源头，黑一龙江路上那个源头嘛路牌儿都写的洛谷洛谷河啊，洛谷河是黑龙江源头。对完了，哦它在那个黑龙江源头的上边儿，属于内蒙地带，嗯叫哈达。哦哈达那块儿在那块儿出生的，哦，他都是那边儿原来有咱们这边儿的人家，对，哦有咱们人家，然后那个你可以那时候他们条件也不咋好。咱们这边儿有过去的人都实在，也不要彩礼，也不要啥的，觉得人好，俩人一说就成家了呗。啊，就嫁过来了。啊，对，就我姥儿他是混血，我太姥儿也是混血，嗯，那就比我们要远一点儿的。那就是说，奶奶是纯俄罗斯人，对，所以爸爸这是属于第二代，所以对长得就更像一些哈。对哦，对，啊，这个是那个什么醒面香，嗯，那个是烤箱。好像醒面香啊，是不啊，是？你的这个面包得2次发酵啊。对，醒面香是不是温度要高一点？对你啊，醒面香里面温度要高一点哈。对呀，嗯，你得它不是烤的，你就是把那个面做好这个面型以后，搁在这里边，它不就发起来鼓起来了？这是那个大烤箱，嗯，看哦，这里面能放好多呢。对对对，是。这插电的哈。啊，对。哦，你像过去我们烤那个全是搁炉子烤，对，那烤出来比这个要好吃多了。那下边是炭是不？对呀，哦它就是咱们烧的那个桦木的那个木棒子，桦桦木对，哦必须得桦木，它那个火硬啊。嗯，然后用那个石头，嗯就是江边那个鹅卵石啊，用那个给它把那个炭搁在里边儿，把那个石头铺在上面。哦完那个炭到时候用不了，还得掏出来的，要不它不糊了吗？就用那个石头，嗯，把那个列巴盘儿啥的搁在那个这个玩意儿放在列巴盘儿里，搁那里边烤。那烤着上面就这层嘎巴儿可厚实了，里边的那个可香，那味道绝对不一样，跟这个那烤箱烤那玩意儿不行。我看到正宗电视上演的俄罗斯人，他们也是下面拿那个明火
上面是个特别高那个炉子。那是正儿八经的列巴炉啊。你像我们在家烤都是那种咱们自己搭的那个土炉子，都是那种底下带2层底的那种。但是那个你要是烤不好，那可火候掌握不好不行。我都没试过那个，因为我家老人那时候我姥姥们、我妈他们那时候整那个搁那个烤。你要烤箱这玩意儿它有温度的，有那个数字的，你一拧到那温度不用管了，那个可不行。姐，咱这村里有多少俄罗斯族啊？40%。40%呢？对，但是民族没改，民族都是汉族。只是有40%的中俄混血。因为有老人就是比较纯一点的那个，都不在了，完了也没有正宗的那个俄罗斯人。这村没有正宗的。对。就是说是俄罗斯族的嘛哈。对。就是有他们那个血统的。对。你看姐长得可好看啊！对呀，好看，双眼皮多好看呢！好看。现在那小年轻老去做那种就是什么欧式平行的，就做成您这样。这就是卓雅面包屋漂亮的俄罗斯族姐姐，欢迎大家以后来北红村这边旅游。姐姐超级热情啊，有她做的特别好吃的这个列巴，我们俩可以带走啊。欢迎大家来北红村老刘客栈卓雅列巴屋，欢迎你们，漂亮姐姐，欢迎大家。我们在村子的主干道上走啊，突然发现这边还有一个小学，叫北极镇北红小学。因为我们现在所在这个村啊，北极村是属于，它的全称是叫做黑龙江省大兴安岭地区漠河市北极镇北红村，是这样叫的。所以呢，前面有一个北极镇的北红小学。哎，学校里面怎么还有人呢？对呀，是快开学了，来里面收拾的吧？我们现在来到了北红小学的门口。北极村呢，虽然这个村子不大啊，但是里面还建有一所小学。这个小学叫北极镇北红小学。因为我们现在所在这个村北红村，它的全称是叫做黑龙江省大兴安岭地区漠河市北极镇北红村，所以这个小学叫做北极镇北红小学。我们刚才来的时候还以为小学没有开门呢，其实刚看到里面有几个老师还有学生。我们刚才打听了一下啊，这个学校里呢还有10几个孩子，然后每个年级平均有2、3个大概。但这个学校呢就方便一点嘛，虽然它小一些，但是每个年级都有的话，这个村子的孩子就不用跑那么远去上学了。这个非常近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旁边就是村民的房子，再走路过来上学几分钟就过来了。对，感觉在村子的最中央啊，每家每户上学都特别的方便。对，这个村子的外面就是警务室，还有村委会，这些位置特别好啊。这学生在这上学就，离家近也安全嘛。但是它这个操场啊，虽然已经开学了，学生应该现在冷不上体育课。我看它操场这个雪都没有清，看篮球架下面全部都是厚厚的雪。对，这边小孩应该冬天都不在户外活动吧，怕把孩子冻伤了。我觉得不光小孩，这边人整个冬天都不在户外活动。那整个村我们刚来以为就有1点人，打听了一下呢，那个当地的村民说是家家户户都在，300多人都在，就是不出来，冷不出来。我们咱住的酒店就这一家，看下面有暖库。因为北红村这边天气太冷嘛，像刚才那个大哥说的，有时候到零下40度了。所以有的车一定要进暖库，要不然打不着火。打不着的火的话，他们当地好像是帮你打一次火哈，是150块钱。然后暖库的话是一天小车40，大车50吧，大概这个样子。每家价格可能具体有不同。我们在北红村转了一圈，就准备出发了。狒狒在北极村碰到这小狗，我们把我们的红肠喂它喂了点，狗狗吃得很开心啊。它胆子太小了，喂它另外一个还不敢吃，给它吓跑了。它嘴里有吃的呢，先把那个先吃完，去吃了，挺好吃的。它吃挺快，我刚给它半根，一会儿就吃完了。饿了呗，叼走了，现在还在外面转，外面所有东西都结冰了。这红肠还是软软的，也就吃了。